婉晴，你来了，快坐吧。婉晴，哎，你别乱动啊，有没有好一点？婉晴，谢谢你救了我。不是我说的，是他自己猜的。别这么说，这不算什么。你们先聊，我出去了。我抢走了金帆，你不但不怪我，还愿意救我。你别这么说，婉晴，金帆爱的人是你，只有你才能让他振作，给他幸福。我只会一次次的把他伤害得更深。事到如今，我已经不在乎他爱的人是谁了。你要真的想谢我，就照顾好自己。等出院了，你就跟他结婚，用你的资产去救乔氏。你的资产现在对乔氏至关重要，有很多人在对他虎视眈眈。你说的是谁？我不清楚，但是事情一天没搞明白，你就所有的人都要提防。连明娇也要提防吗？总之你自己小心，尤其是要小心莫凌天。乔小姐，你不是在拿我寻开心吧100万啊！哎，高老板，您先别走嘛，咱们可以再商量商量。我当然是诚心想卖了，您可是我今天谈的第一家呢。那你再考虑考虑。不用商量了。我们不卖了。这杂志社呢，本来就是我买给我太太玩的，她开心就好。宝贝儿啊，不用老想着给我省钱啊。辛迪不是一直喜欢这个杂志社吗？与其卖这么点钱，不如送个人情，好吗？乖，回家。贵姓？我姓高。哦，高总，高总买单啊。走。哎，乔小姐，先不要走啊，有什么问题我们可以商量嘛。不是说不卖了吗？我们还可以再商量吗？当然可以啊。创，幸好有你出现，我现在把杂志社转让了，卖的不但没亏，还赚了几百万。创，你真是做生意的料。为什么不叫我一起来？我不是怕你忙，不想烦你吗？是吗？创，你真好。不管发生什么事，在我最无助的时候，你总是会出现在我身边。创，你可千万不要是坏人，答应我，千万不要。我就算再坏，但对你，我一定是好人。不仅对我，对我爸爸，对我奶奶，对我哥，都要好。肖董，进来吧。你找我？这是燕平葬礼的祷文，是我帮金帆写的，你拿去准备吧。如果金帆没有到场，那谁来念悼词？明娇念吧。过去2个星期，公司人心很乱，你也很辛苦。正常，会平静下来的。小程，坐下吧。我乔继云要问你，你是否一心一意的
爱我的女儿明娇。爱，我爱明娇。把你手机录音打开吧。我这董事长的位置，应该很快就要变化了。我希望接替我的人是金帆。如果到时候命运另有安排的话，我希望这个人是你，谢创。我想过了，如果有事情要发生的话，我们是没办法阻止的。按照公司现在这种发展趋势的话，未来什么样子谁也说不好。如果要在莫凌天和你之间选择的话，我宁可是你，因为你就是不帮金帆，也不会害他，所以，我以前任董事长的身份，选择你做我的接班人。乔总，你可以把录音关掉了。如果日后出了什么问题的话，我希望这条录音可以帮到你。希望你以包容之心对待乔家。爸，奶奶不知道怎么了，嘴里一直在喊着哥的名字，你快去看看吧。乔董，你看老太太一直叨唠着金帆的名字，说什么她都不知道啊。赵医生来过没有？看过了，医生说心脏、心率、体温都没有问题，这是心病。金帆怎么还不回来呀？他一直都没回来啊。明娇，打电话给他。我打过了，关机。这个不孝子。金帆，啊，金帆，老太太，奶奶，我回来了。你是小创，不是金帆，你骗不了我。你们都出去吧，我有话要问小创。小创啊，你在梦里跟我说的那个故事是真的吗？真的。我真愿意它变成真的。创，你瘦了。金帆那天回来，你们打架了，还说他不让你娶明娇，为什么呀？我也不知道。你们两个的默契不灵了，你什么都不用说了，我老人家什么都明白。不要放弃，人生考验无处不在呀。不会的。没有我们撑着，乔氏早完了。还是先问问自己那个败家的儿子，他身居高位，有没有一天做过一件对乔氏有贡献的事？他有没有一天为乔氏的生意真正操过心呢？教出这样的儿子，你难道自己不应该检讨一下自己吗？金帆，我想到你要跟别人结婚，心里真的很难过。但这是救乔家唯一的办法，你必须要回去跟他结婚。我真的不想看到你这样，你知道吗？我真的很爱那个自私自信、爱欺负我又爱捉弄我的那个臭小子。
上车吧。奶奶已经可以下床走动了。她这几天一直念叨你。静媛在医院里养得不错。公司有点麻烦，香港那个项目又起了变数，有几家合资的法人突然间又变脸了，已经联名向法院起诉我们了。那你呢？离吞灭我们乔家还有多远？秦帆，现在不是闹脾气的时候。我们已经收到传票了。我自己做的事情，我自己会承担。你妈妈明天葬礼，你一定要去。一个人对一个人好，并不是要等到他不在的时候。怎么会这样？你是我们公司的法律顾问，怎么会有这些合同呢？你是怎么帮我们公司把关的？哎，乔董啊，这些合同我确实看过，不过我再看到这些合同的时候，发现和原来的有些出入啊。而能开启这些合同的，只有您和谢总。什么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啊？我告诉你，乔氏集团是我们几代人跟着乔老爷子打拼出来的。我能干这种对乔氏集团不仁不义的事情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那你什么意思啊？好了，现在不是说这些的时候了。乔董啊，现在法院的传票已经到了，合同上是您和令公子的签字，总要做好最坏的打算吧。好了，我知道了，你先回去吧。啊，好。夏正郎，你跟我玩阴的，我算你狠。但我们乔氏没那么容易灭掉他。乔总啊，我认为啊，现在当务之急是要找出一个自保的办法。有你的份吗？份？什么份啊？我是说，你联合夏正郎，给金帆下套。现在反过来起诉金帆。不是，乔总，我不懂你在说什么呀？你别跟我装了。1个月前，我派人调查公司高层，结果出乎我的意料之外。啊，你干了什么事情？里面写得清清楚楚。没什么想要解释的吗？枉我信任了你几10年，就换来你这样的忘恩负义。纪云呐，你别叫我纪云。好吧，那我就把掏心窝子的话解释给你听。就像那天开会韦瞻所说的。要怪，就怪你自己不争气的儿子，怪你手下没有一个信得过得力的人才。不错，我是辜负了你几10年对我的信任，可是我不想看到乔氏就这么毁了呀。乔总，你到公司去问一问，哪一个不知道乔金帆是一个玩世不恭、不学无术的败家子儿？公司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他作为行政总裁，连个人影都不见了。连一点起码的责任心和荣誉感都没有啊！现在把公司要交给这样的人，我们这老一辈能放心吗？乔董，不要把你的自私伪装得那么伟大。是，我是自私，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嘛。那你们乔家就不自私了？你们乔家从来没有把外姓人放在眼里。没给我们这些当年跟你父亲一同打拼天下的人以尊重。乔总啊，我呢，给你真诚的建议，
如果我是你，我让乔金帆负全部责任，我让他坐牢。如果不是这样的话，他不会长大的，他不会回头的。你有没有想过，我不会让我儿子去送死？乔总啊，你就是为乔金帆牺牲的再多，他也不会买你的账的。他走了，乔氏还有救。如果你走的话，乔氏真的彻底输了。够了，不要再说了，你给我出去！乔总，出去！好。纪云，喂，怎么不讲话呀？没什么，就是想听听你的声音。在家呢？没有，我在享受巴黎的下午茶。今天巴黎的天气啊，非常好。真好。你那边天气怎么样？最近一直都阴天，还可能有大雷雨。你今天什么安排啊？我下午要给一个法国孩子上中文课，晚上呢，我的邻居老太太要跟我学中国菜。纪云，怎么了？好像你今天有点不对劲儿啊。是吗？可能是昨天睡得不太好吧，有点走神。怎么又失眠了？是不是公司的事情太多了？你要注意休息，多保重身体。哦，对了，我给你买的维生素，你还记得天天吃吗？我还记得。凤仪啊，有件事情，我想问你。问吧。依你看，一直以来，我对金帆怎么样？怎么突然问起这个？是出什么事了吗？啊，没有，没有什么事，只是突然间想知道。纪云，这么说吧，我从来都没有妒忌过你对你老婆的感情，但是有些时候，我却妒忌你对金帆的爱，因为我知道这是替代不了的。虽然以前你伤害过他，他一直不肯原谅你，但我知道你是在用另一种方式保护他，爱他。我相信他也是的。好了，不要多想了，你自己好好保重。挂了。燕平，这些年来，你为了一个完整的家，你吃了太多的苦。你是我们家最好的儿媳妇，静媛还在医院里休养，金帆还在闹情绪。如果他们两个人都出戏，你就算有儿有媳，送你了。老太太，家里来了2个人，想以乔家家属的身份出席今天的葬礼。乔董让我请示你。谁呀？来雪还有莫凌天。该来的人不来，不该来的人来了。都来了，准备好了吗？奶奶，我跟来雪都希望以亲属的身份，一同出席燕平阿姨的葬礼。毕竟，我们也是乔家的一份子嘛。
我今天就不参加葬礼了。来雪呢，怀着孩子，她去那样的地方，不太合适吧？奶奶，燕平阿姨跟我妈的心结，我想在这个孩子出生之前，一定要让她知道这心结已经解了。你们两口子商量的事情，谁挡得了啊？乔董，哎，你的意思呢？都听妈的吩咐。我是一向不反对有孝心的人，那就先吃饭。今天吃素，吃完饭呢，一块儿去吧。嗯。哎，金帆呢？等一下我们出发，经过他公寓，接他一下就行了。你告诉他，如果今天他不出现在自己母亲的葬礼或者坟前，以后就不要回来了。乔家不要这样的子孙，我另有选择。奶奶，你放心，金帆会来的。谢兆后呢？哦，他先过去打点一下。哦，是吗？奶奶，公司跟家里的事情，您就别操心了。等来雪把孩子生下来，您就带着孙子，到时候把事情交给我们处理就好了。你这么说，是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，就是希望奶奶您把股权放下。就是放下股权，也轮不到你。爸，您不要用这个阴谋论的眼光来看我，我也只是很理智地看着整个大局。公司啊，随时会有高层侵入刑事诉讼。如果奶奶现在不表明立场的话，我怕到时候她受了刺激，公司的大权会落入旁人的手中。就是我出事了，还有金帆。现在乔氏正是水深火热的时候，怎么能把大权交给这么一个没有责任感、随时会失踪的人做董事长呢？奶奶，虽说金帆是乔家的长孙，但是为了公司的长远考虑，我觉得您还是得慎重啊。我听明白了，凌天，你的意思是，你是一个人选？莫凌天，就算股份不给我哥，也轮不到你吧？奶奶想怎么做决定，不用听你的意见。宁娇，再怎么讲，你得叫我一声姐夫吧。说句公道话，在做生意的天赋上，你们三兄妹中，谁能比得上来雪？再说了，我的能力也是大家有目共睹的，把股份留给来雪，再加上我的帮忙，一定会让乔氏越来越强。那你是想让乔氏姓莫呀，还是姓来呀？有一点你是没说错，金帆现在没有能力承担这个重任，他已经一次又一次的让我们失望。现在玩失踪，就是因为害怕才逃避的。畅，我还以为你是他最亲近的兄弟，会帮他的。奶奶，在这一点上，我必须要客观。金帆连让我去帮他的机会都没有给我。不过，我可以帮明娇。明娇现在是不会做生意，但是什么事情都可以慢慢的来。我相信以她的聪明，还有乔氏原有的人脉，她一定行。谢爽说的没错，奶奶，您不是最疼我了吗？乔氏再怎么样也不应该落在外姓人的手里。再说，谢爽也是乔家的孙女婿啊。一个还没领证的孙女婿吗？行了，我还没死呢，就在这儿争起遗产来了。要说公平，好啊，你们谁能把乔氏从现在这个局面里挽救回来？
我就把我的股份全都留给谁。怎么，不争了？那就去把燕平的葬礼给我办好。争权夺利呀，是每个大户人家的必修课。你们放心，在这方面，我是教授，是专家，我一定撑着，陪你们坚持下去。分头去做自己的事吧。你的手艺还是跟以前一样。我母陶艳萍，生于书香之家。从小母亲给我的回忆都是慈爱的，我永远也忘不了她替我织毛衣的倩影。母亲教我弹琴，伴我学习，培育我从小就有着一份高贵的气质。作为长子，我对母亲的感情最为深厚。我8岁的时候，母亲因病跟我和妹妹鸣交隔断了。没有母爱的我变得任性不羁，犹如断线的风筝。直到今年的盛夏，母亲康复，她再一次把我们一家人连接在一起，把我从孤独黑暗中带回到光明的路上。可惜欢乐的日子总是短暂的，也许挽回迷失的我，才是母亲再回乔家的心愿吧。母亲给我的回忆是那么的真善，而我给母亲的，就只有担忧、焦虑，惶惶不可终日。妈，你安心，金帆长大了，乔家的责任我一定会替父亲分担。日后每当我惦念你，我一定会再给你发温馨短信，好吗？永远敬爱你的爱子金帆。忌口。你最对不起的是这2个孩子，从小让他们失去了母爱，也没得到父爱。燕平这10年有一个乔继云一直陪着他，年复一年，日复一日。这个乔继云已经20多岁了，子代父职，他在替你还债呀。我知道你今天一定会来。你从小就孝顺妈妈。燕平，我和儿子都在你跟前了。这些年，我一直都欠你一句郑重的道歉。本来以为还有机会可以和你当面讲的，我对不起你，也对不起金帆，对不起明娇，对不起妈，对不起凤仪和来雪。我这辈子很
很失败。不管是作为父亲、丈夫、儿子还是爱人，我没有扮演好任何一个角色。现在我终于有机会好好的补偿他们了。这是什么？你妈葬礼上不能没有祷文。我凭对你的了解，替你写下了这篇文章。替你在场念诵的是明娇。这么多年来，你一直以恨我作为活下去的动力。但不要说我不是个好爸爸，没有给你任何好的回忆。但是我希望你不要因为我而恨乔家、恨奶奶、恨明娇，还有很多期望放在你身上，包括奶奶、明娇。不要让爱你的人为你流泪。对不起。你从公司过来，乔氏的情况怎么样？表面上风平浪静，暗底下各怀鬼胎。乔董，您真的决定？其实公司的情况你比我还清楚。这也是一个损失最小的选择。乔董啊，我不要说了。我已经决定了。哎，你给我说的东西呢？哦，这是我以您私人的名义存下的一笔钱，不计入公司账目，所以和官司没有关系，您仍然可以自由支配。谢谢你。要是我早一点把公司的真实情况都告诉您，也不至于像现在这样，让您措手不及啊。你不需要这么自责的。其实你早已经通过各种方式提醒我了。只是我不甘心，想赌一把，结果赌输了。帮我处理一下。这笔钱平均划到明娇和来雪的账上。什么？那都不留给金帆少爷吗？不把他逼到穷途末路，他是不会背水一战的。希望这次我在金帆身上下的赌注没下错。乔董，一定要做这样的选择吗？无所谓，我累了，是时候好好休息一下。一朝君子一朝臣，我走了之后，恐怕你的日子不会好过。你多为自己好好打算一下。哼，我手下的人已经给我放风了，他们已经在计算我的退休金了。是莫凌天的人，还是谢昭后的人坐你的位置，就由谁来执掌乔氏大权。我从毕业起就进入乔氏，从没想过有一天要离开这里。我真是对不住你们这帮忠心耿耿的老员工。乔董，不要这样说。乔氏给了我太多。好，再来一份这个。就这样吧。好的。爸，你还没单独陪我吃过饭呢。
这家餐厅啊，当年我和你妈定情时来的餐厅。这里的菜，你妈最喜欢了。嗯。来雪，我这里有一份房产证。等我外孙长大以后，你再转给他。里面有一张银行卡，卡里面有几百万现金，密码是我生日。爸爸能给你的就这么多了。爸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怎么这么快就认命了？我们是被社局陷害的，官司还没打呢。不是有没有打的问题，打赢了又能怎么样？到最后一样还是让我们赔偿。乔氏的时间拖不起，最好的方法是由我来承担法律责任，这是对我们乔氏危害最小的处理方法了。我不能接受。来雪，我知道你身体里面有一股不服输的劲儿。如果你是个男孩子的话，我对你的期望不亚于金帆。爸，我能为你做点什么？帮我看住乔氏。看住乔氏？当然，你是我的女儿，是乔家的孙女。等你生完孩子之后，就回到公司去上班。你和金帆就像脱缰的野马，难以驾驭。明娇为人比较单纯，谢创毕竟是谢兆后的儿子，他又怎么可能真心向着我们乔家？现在能帮我们乔氏的只有莫凌天，所以你一定要想办法留在莫凌天身边，千万不要让他倒下夏正朗，成为夏正朗在乔氏的内应。我哪有办法拴住莫凌天？你放心，你一定可以的。男人嘛，生了小孩子之后，做什么都不一样了。你一定要坚持住，一定不能放手。小雪，这件事情不要跟你妈妈讲，省得她担心。哦，不用送了。那我不送了。哦，莫太太回来了。你去哪儿了？这么晚回来？你挺着个大肚子，小心动了胎气。哎呀，凌天，不要把夫人看得那么紧嘛。她既然出去，肯定有出去要办的事情嘛，是不是，莫太太？我如果不出去，你有机会来我们家找凌天商量吗？我就不打扰二位了，先走了啊，再见，再见啊，再见。你刚才什么意思啊？弄得我好像跟谢兆后做见不得人的事一样。你以为我不知道你们在做什么呀？我爸还没进牢房，你们就商量着怎么瓜分乔氏，哼，会不会太迫不及待了？你在瞎说什么？我说错了吗？你见过乔继云了？去孕妇班，见什么乔继云？他又不爱我这个女儿，我干嘛关心他的死活？孕妇班的孕妇都有老公陪着，你什么时候陪我去？我不管你怎么看我，我怀的是你的孩子。你在我冲锋陷阵的时候跟我讲这一套，我没有精力理你。你那些所谓的情绪，绝对没有我的情绪重要。是啊，莫先生马上就要卷入一场新的权力斗争里了，怎么会有时间陪老婆去运动呢？你说什么？一看你们的脸，我就知道没谈拢。
情况怎么样？你可以跟我说说，或许我可以给你拿主意。我想换掉财务总监，但谢兆后是个障碍。他坚持用自己的人。所谓自己的人，应该就是谢创吧？谁都知道，财务总监是谁的人，这间公司最后就是谁的。哼，这谢创也真够贼的，跟着我哥这么多年，也只不过是我哥花钱买来的一匹狼。谢创想跟我争天下，那也得看看他有没有本事。你说莫凌天那小子怎么那么狠毒啊？怎么了？两只眼睛虎视眈眈地盯着财务总监的位置。谁拿到财政大权，谁就是老大。爸，你绝不能让步。这一步要是输了，我们在乔氏就真的没有地位了。这小子背后有夏正郎给他撑腰，任何人他都不放在眼里啊。那你的后台不也是夏正郎吗？你们是一个门里的人，斗来斗去有什么意思啊？你别这么看着我，事到如今我们只能父子同心。我告诉你，夏正郎就是一个过河拆桥的小人，我算看透了。谋权不如谋财呀，现在当务之急就是要把静园要投的那笔钱弄到手。乔氏没什么油水了，那笔资金才是实实在在的。这话你只说对了一半。你要是把权给扔了，钱也迟早不是你的。这么说，你小子有什么想法了是不是？乔氏毕竟是乔家的家族产业，很多老员工对乔家还是非常有感情的。与其把他们都驱逐，安插我们自己的人，弄得怨声四起，倒不如收买他们人心。那些缺德的挨人骂的事，就让莫凌天去干。你小子说的真轻巧啊！收买人心，怎么收买啊？你又不是乔家的人。哎呀，我瞧现在呀，这些乔氏的老员工，恐怕恨死我们谢家父子了。恨就恨呗。乔明娇可是乔家的人，乔董一坐牢，她就成了没人疼的落难公主。这时候用她来博同情、笼络人心，再合适不过了。有意思，让明娇出面。没错。她肯吗？明娇呢，在这个世界上只听一个人的话。算了吧你是他口头上的老公。你想不想看我怎么用明娇这颗棋来把持住乔氏的财政大权？哎，你小子说的是真的？那老爸我就等着看你的本事了。来。妈，他们都到齐了，可以下去开饭了。你们吃吧，我还不饿。妈，我会离开家里一段时间。我不在家的时候，你要照顾好自己。我等你回来。妈，是儿子我做的不够好。不，康武代人的企业比新创的企业是难上加难。因为我的固执，让你走一条更为艰辛的道路。
你受委屈了。妈就你这唯一的儿子，妈是爱你的。妈，你要保重。手续已经办好了，东西收拾了吗？嗯。那我们走吧。啊，金帆，我的律师刚才打电话给我，说我的钱已经汇到了这边的户头，可以用了。只要你需要，我随时可以把钱注入乔氏。清远，我不能用你的钱。未来这2个月，乔氏会变成什么样？会有什么转变？没有人会知道。我不想拖累你。金帆，我已经决定先私下转2亿给乔氏，加上之前稳定股价的一些钱，我也可以算是乔氏的小股东了。这样，可是你和明娇以后要是出了什么乱子，我也可以帮到你们一点。静远，这个生意对我来说举足轻重，我当然会慎重考虑的。如果你怕连累我的话，那么我是不反对你私人写一张借条给我的。先把这些衣服拿到储物房，过几天我心情平复了再处理。知道了。等下。在整理东西啊？爸。小时候，妈妈跟我说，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就像织毛衣一样，想要建立，就得一针一针的往下织。可是想要毁掉它，只要一拉，所有的努力都会化为乌有。我们家会不会一下子就被拉垮了？不会，只要人在情在，家永远都在。你相信你哥，他会带爸爸把这家扛起来的。过2天，王律师和刘昌会通知你，我把妈妈养病用的那栋别墅房产证过户给你。另外呢，我还存了一笔钱，一起给你。您这是什么意思？这个房子是你妈的，我这样做，她会高兴的。你呀，从小到大都没受过苦，爸爸要保证你下半辈子过得很好。还有啊，无论以后嫁给谁都好，这些东西不要随便给人家的。今天的天气真好啊。爸，你是不是跟哥一样，觉得谢川有问题？你感觉呢？我渐渐发现谢创身上有我以前没有见过的东西，有时候他让我觉得很陌生，像是被什么拴住了似的。不知道他是身不由己，还是他本来就是这个样子。
你不要多想了，时间很快就会告诉我们答案的。哎，你看这个风筝还在。爸，还记得他吗？我当然记得了。你妈妈为了把这个风筝给金帆，我开着车找遍了大街小巷，没想到还保存得这么好。你妈是希望我能更多的时间在家陪金帆。我陪你放风筝吧，您一直这么忙，也没留下什么回忆给我，这次留个回忆给我吧。好吧，走吧。金帆，可以先把车停到一边吗？怎么了？我们不是回家吗？我怕家里会出事，我怕打扰到你休息，所以我想送你去公寓，让你好好休养。不用了，你觉得到现在还有什么事情能吓到我的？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在和乔叔叔怄气吗？金帆，你相信我，天底下只有不愿意原谅父母的子女，是不会有不愿意原谅子女的父母。其实我看出来了，你跟乔叔叔都是很在乎对方的。我们回家。哇！哈哈哈哈哈哈！爸，你的风筝飞得真高。哈哈哈！好高啊！你的记性真好。哈哈哈哈！飞高一点。好。再飞高一点。好。儿子。太棒了。休息。再高点。怎么都不说话？干嘛那么安静啊？我这段时间不在家里，你们要团结。如果公司和家里出现什么事情的话，要跟奶奶和金帆商量。如果金帆不在呢？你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如果你哪天闹情绪，无缘无故的失踪，那我们找谁去啊？你怎么这么说话？我们现在是一家人，你做好你该做的事情，好不好？爸，董事长的这个位置是不能空下来的。我手持乔氏2个大项目，如果没有权的话，怎么推动工作？我接您的位置是实至名归。项目跟行政大权都在你手里，怎么想只手遮天？这是我们乔家的事，你是谁啊？你凭什么跟我讲话？就凭我是乔氏的一份子，
先不说乔董的位置吧，咱们来聊一聊财务总监的事。你为什么找李家安不用刘昌？是不是把他的退休金都准备好了？你查我？我查你，怎么了？李家安这个人，曾经帮助大公司上过市，而且他的哥哥是海外华人银行的副行长。他进乔氏工作，只会对我们有利。关于乔氏的事情，跟你们都无关。难不成由你来接手吗？今天乔家这个祸，到底是由谁带来的？最没资格讲话的人就是你。好了好了，这不是一两个人可以决定的。我认为，由董事会来投票决定。我离开之后，这个家就由金帆来当。你们都要听金帆的，他是这个家唯一的领导。你们都要给我好好记住。乔董，警察来了。我要走了。爸，我不要你走。记住我跟你们说的话，好好照顾奶奶。金帆，奶奶年纪大了，你是家里唯一的男子汉，只有你才能承担起责任。爸爸相信你做得到。凌天和谢壮都在去留边缘，你要用你的方法，让他们变成你的战略伙伴。做生意不能够耍小孩子脾气，随心所欲，要学会喜怒不形于色。即使是你不喜欢的人，也要学会如何发挥他们的才能，为己所用。只有这样，你才能成为一个真正的领导者。你老爷跟我讲的，直到你想明白，路就宽了。不要让爸爸失望，不要让所有人失望。我条件要靠你来保护。等我回来之后，我们这个家必须是完整的，记住没有？
人。